从零开始学中医，今天认识的是中医常见病——咳嗽。一横，我这些天鼻子好痒。阿秋，中医中咳嗽是怎么定义的呢？咳嗽是指肺湿宣降、肺气上逆发出咳声，或伴嗨吐痰液的一种病症，分别言之。有声无痰谓咳，有痰无声谓嗽，一般痰声并见，就叫咳嗽。咳嗽总共有7个症型。7个，这也太多了。不要怕，咳嗽也分2大类。当你分辨症型时，可以直接先帮你排除一半。让我猜猜，是叫常人咳嗽和虚体咳嗽吗？恭喜你，已经学会举一反三了。不过咳嗽跟感冒不一样，正气虚、邪气时都会发病，所以我们将它分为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有3个症型，多为心病，起病急，病程短，常伴恶寒发热、头痛等肺胃表症。内伤咳嗽有4个症型，多为久病，常反复发作，病程长，可伴他脏见症。像你跟我描述这情况，大概率就是外感咳嗽了。我懂了，快跟我说说外感咳嗽的症型吧。风寒袭肺症是咳嗽加风寒的症状，比如咳痰稀薄色白、清涕、恶寒发热。风热犯肺症是咳嗽加风热的症状，比如痰粘稠或黄、流黄涕、口渴。风燥伤肺症以干咳为主症，常伴咽喉干痛，唇鼻干燥，无痰或痰少而黏，不易咳出，或痰中带有血丝，口干。一个小提示，风燥伤肺症其实还可以细分下去，感兴趣的话可以去查一查，然后在评论区分享哦。外感咳嗽说完了，内伤咳嗽也请跟我分享一下吧。痰湿蕴肺症是咳嗽加痰湿的症状，比如痰黏腻或稠厚成块，进甘甜油腻食物加重，胸闷顽痞。痰热郁肺症是咳嗽加痰热的症状，比如痰多致黏厚或稠黄，面赤或有身热。肝火犯肺症是咳嗽加肝火的症状，比如咳时面赤、咽干口苦，症状可随情绪波动而增减。肺阴亏耗症是咳嗽加阴虚的症状，比如午后潮热、全红、盗汗，日渐消瘦。感谢一恒的分享。现在你知道自己最近一次咳嗽是哪种类型，用哪类药疗效最好了吗？